底谁在寄生国会？观众朋友，今天我们来看看这一题，这一题简直是点点脚三挖工吗？韩国院长才喊话要立院的职员螺丝给我锁紧，没想到傅昆萁又因为两张桌子勃然大怒。我们赫然才发现，本来应该是监督政府揭弊打弊的立院，可能藏着暗黑的产业链，长什么样子呢？搬一张椅子7500，搬一张桌子10公尺报价1300。水有多深，我要来告诉我们，后面都明指明高。好，就像刚才报讯的观众朋友常说，滚石不生胎，轮替有未来啊。如果不是因为国会不过半，我们怎么可能讨论立法院讨论到今天已经几号？我刚刚看一下，3月5号了，会不会延到现在已经一个多月了，都在讨论立法院。不管立法院的行政院长来报告，不管立法院当中几个改革法案。连立法院的装修，你看多少年了？我刚入行的时候就在做这一题，现在重新又绕回来了。大概我跟这个26年的厂商嘛，差不多了他当时包了立法院，一个一个来。观众朋友，立法院长韩国瑜现在目前有几个吸引媒体目光的？第一个就是他本人个人特质，对，包含他喝这个茶喝到酒，怎么这样啊？还有说他的这个接待外宾的时候呢，金句连发，立法院就是靠我的能力，以及我们江副院长他的俊俏，对不对？但是我现在还是继续当院长，因为呢，我暂时要了解一下立法院的整个运作过程，没有打算让副院长张启仁先代班，我会常常来立法院。所以接见外宾到现在为止，就像哥，我先问第一题。之前有人说韩国瑜接见外宾一定会出包，到现在已经一个多月有出包吗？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对不对？所以其实你担心太多了。第二个，现在都传出说，虽然韩国瑜脸笑笑的，常常跟大家开玩笑，但是呢，准备有杀手锏要拿出来。杀手锏是什么？对于立法院成年的这一些好机弊，他要好好的来清除很多东西，以往没有讲的，因为今年的新科立委特别多，所以大家发现说，立委办公室记者都冲去中心大楼嘛，这个青岛一馆二馆，你们装修如何？就发现有很多的人就在抱怨了。我们立法院现在目前的装修是这样啊，观众朋友，一个立委可以有30万的装修费跟5万的家具费，比如说我要办公桌啊，我要沙发椅啊，对不对？那35万，100多个立委也不少钱，对不对？那问题是，立法院里面有3家的这个厂商呢，他可以帮你做装修。这三家目前他所开出来的价格，我刚刚不是讲得很清楚了吗？30万的装潢费，5万的家具费，35万。对，那怎么会有人这个直接报一报销开到78万呢？你怎么会开那么多呢？这样也能过啊？你的那个办公桌说原木的这个办公桌一个多少？5万块钱。可是后来他讲说没有，其实是贴皮，要怎么那么贵？然后呢，前一个立委要离开，那我是不是要把你们东西拆拆扁扁，把东西弄走，对不对？对。但是那个搬走的那个清运费呢，也要算钱。那办公室我现在新的桌子椅子来了以后，我助理坐这边，我办公室在这边，然后还有一个沙发区，对不对？对。摆这些沙发移动呢，也要好几千块，就移动家具也要算钱。所以简单讲哈，给外界的感觉就是一个爆好爆满的概念。第二个，总务处昨天也是碰了个大钉子，碰了什么钉子？被这个傅昆萁给当场就拉震了哈，因为傅昆萁他目前是国民党的总召嘛，对，讲话有分量，对不对？来，观众朋友你看一下，这个委员坐在这里，他要往左看看官员，官员坐在这里，他要往右看看主席，主席在右边。那记者怎么拍？对，记者永远是说拍到那个官员后脑勺啊。而且呢，今天就是讲昨天哦，在那个过程当中，包含柯建铭和傅昆萁，他们有共识是阿里比赛啦，没有互动感嘛。对，所以呢，最后决定怎么样？搬两个桌子，咨询台一个在右边，一个在左边，让官员跟委员能够面对面就好了。没想到总务处讲说，对不起，我们要等到休会才能办。咚咚咚咚。你就拿两个桌子过来，要啰嗦什么？然后呢，没有麦克风，报告委员，因为我们还要拉线，拉什么线？你是没有无线麦克风哦，拿一支无线麦克风，他就可以这样讲啦。你们在搞什么东西？所以当场傅昆萁就动没掉。那为什么是这样？我今天也跟大家科普，现在是第11届，第9届的时候，段宜康他当司法法制委员会的招委，他就觉得应该这样干，所以他说把这个改成这样以后呢，8个委员会当中，唯独只有这个委员会没有咨询台，跟官员没有办法面对面。好，不打情，不打懒，装打不长眼。我就问了，今天韩国瑜啊，几天前说，大家螺丝给我拴紧，是不是话中有话？不会没事去下达这个最后通牒吧？我刚跟大家讲这么多，大家发现说，真的立法院好多年大家没有讨论这些细节了，为什么装修的钱？好像看起来比较贵，对。为什么立法院身为我们国家的议会，立法院中心大楼的电梯常常就会上来上去以后，很多立委不敢搭。昨天遇到洪孟楷，他说：“对不起，文哥，你知道吗？我故意选在地下室，
因为我不想搭电梯，不用搭电梯，对，所以就是立法院电梯又慢又危险。然后呢，立法院总务处也好，或者议事处也好，之前在发那个这个政党协商也出现了很多问题，所以呢，立法院现在看起来有很多需要改革的，不只是立委的质询、官员的询答，还有立法院的议事处、人事处跟总务处的这些立法院的职员。现在呢，立法院长韩国瑜他要来动手，可是观众朋友是智恩姐，她说她有掌握到说韩院长可能会抓出立院的弊案。可是韩国瑜本人没有讲什么，这就叫做刚柔并济，棒子与胡萝卜。当院长这么讲的情况之下的时候，立法院的职员上紧发条，卖后北来，新属属性就不待机。但如果你还在不打情不打懒，专打不长眼，对，还不知道把这一些事情给改正的话，那么韩国瑜院长就会出手拔除。回北看韩的，最后我们来看到为什么给那个大永清盖稿，地下盖稿，民脂民膏，还都拿人纳税钱呢？来，到底谁在那边寄生国会啊？台湾民众党他的这个党团办公室呢，就在青岛东路对面的那一间。那以前二楼是时代力量，三楼是民众党。时代力量2016年就去了，民众党2022年才去。所以呢，时代力量呢，他就在那一栋楼当中，他每个月会有电费嘛。那时代力量以前一个党团，民众党2022年4年前也一个党团，但后来发现说时代力量的那个党团的楼上来了民众党团之后呢，后来发现说，第一个装修要花钱。第二个呢，居然电费啊非常的高，那这个也没办法啦，因为民众党表示说开会开得多，员工多，电脑多，然后常常在使用�嘛，他的电费是时代力量当时的3倍，所以大家就讲说，哦，原来这立法院的这个党团哦，同样都是党团，给的钱虽然一样，可是使用资源到什么程度，各个党团还不相同。董哥，你怎么看？民众党在里面那急呢哦，民众党在里面挖矿啊，你没看到？挖矿。大家提都很清楚，民众党寄生国会嘛，他不止电费，他其实他要营运的时候才要，很多人都在那边上班嘛，那你营运只跟谁要？当然跟秘书处要啊，所以就是这样。我们很多人都在吃立法院这一块，那立法院自己的员工他更清楚，因为里面很多是这些委员的亲戚朋友，或者他的庄脚，就简单讲就这样。所以里面充满了皇亲国戚的话，你就很难查。那他觉得说，委员照顾我这个生意，我就要多要一点，立法院也不会打折啊，对不对？所以这种钱最好赚了。那当你这个钱报上去，要到哪一个单位呢？要到监察院的审计部，审计部敢去讲立法院吗？不敢。所以全台湾立法院管所有的单位的预算的审查，独独立法院自己的预算都轻轻带过啊，你不会审查到。表面上虽然审预算，秘书长会带的，那些各处的处长来，但是都是放水啊。那这就是现在最大的问题。韩国瑜知不知道？知道。要怎么办？很容易，交给检调啊，是交给检调去办啊。这么多年来，为什么是这样？那我觉得说，今天韩国瑜有警告了，那警告当然听的人觉得说，反正你也做4年而已啦，我也不怕，我是万年的嘛，所以今天要把这东西，你现在就要派人去查。4年不用，我告诉你，半年就查得出东西了。那今天看到这样东西，你会觉得这些人怎么敢这样？你看叶言之，我们熟悉的言之吧，他用的办公室是谁？是吴思怀的办公室。那很多记者讲说，现在这议题在炒作立法院，立法院内部的研究室的装修，言之哥啊，言之哥，我们去你那边拍好不好？你不是有在改装吗？叶言之跟研究室哦，因为是吴思怀，吴思怀过去是个将军嘛，他造成的是有点堡垒型的，就你什么都看不到，像防空洞一样啊。那叶言之想说我要开阔，我可以看得到我的助理，什么都可以看得到，整个就看了，比较远嘛。所以他来装修，那他接到记者电话说，言之哥，我们去拍你那边，那叶言之说可以啊，你来啊，那叶言之就跟警卫讲一下，说等一下那个会来拍我这个。结果总务处处长就找上门了，打电话给委员，委员你怎么可以让那些人进来？委员同意为什么不能进去？我们在立法院哪有地方不能？这不是我用的啊。是啊，我们在立法院哪个地方是不能去的？除了厕所不能拍，哪个地方不能拍？对不对？会有这一通电话吗？是，没有啊，因为他获得信息了啊。这个总务处的处长叫周杰呀，然后他就跟委员就讲，你不能那个。叶言之说：“我的那个研究室为什么不能拍？好，那你让他拍，你不能让他拍到其他人的研究室，为什么不能？很奇怪，我们国会不是开放的吗？他是不是知道记者要来挖这一条了？是要来做这一条嘛？所以你可以看到，
他们自己也在好心里也很忐忑。记者拍了以后，韩国瑜要大做下去的话，不知道你们会怎么写哦。是，大家生意不能做了，那大家就觉得有问题啊。是，用常识就知道有问题。为什么？委员来自各方，他有没有他的庄脚？他自己的竞选总部有没有找人来装潢？有啊，他会认识业界的人嘛？你这个太离谱，怎么多那么多倍？对不对？所以，好、哦，当这个问题一被反映的话，很多人就要被查，他就会害怕，会不会大祸临门？哦，哎，宇轩，这也是寄生国会啊。对啊，我先讲韩国瑜哦，韩国瑜这次为什么要这么矛头明确的指向说不教而杀谓之虐？那已经教了嘛，教完了有没有听话？不听话可以杀了。哦，现在就可以杀了。好，这是第一件事情。再第二件事情就是说，它源自于他在高雄市政府的经验嘛。因为过去他在高雄市政府遭遇到一个最明显的状况是什么？内鬼内奸特别多。那时候很多奇奇怪怪部会，然后没有决定的事情，突然间就被丢到媒体上，然后他就被修理一个彻底。所以韩国瑜知道这件事情，所以他先从谁开始着手？立法院内部着手。但他着手的单位又是最不着边际的，什么意思？请问立法院的主要目标是什么？审预算法案。那请问总务处这些花花草草、桌子椅子跟法案会有关系吗？不会有关系。但是我对这个对象，第一个蓝绿都会有共识，因为大家深受其害已久。再第二个，我可以借由这种做法来做什么？树威嘛，树立我在立法院要整顿的一个决心跟我的意向。而且这也是跟过去高雄市政府截然不同的，就是我曾经在哪里跌倒，这一回在这边我就要跳过这个坑。所以我在发生任何事情，甚至发生任何会造成争议的事情前，我先把它解决掉。但我跟各位讲哦，最好笑的其实是那个啦，装潢。因为昨天其实我才去到立法院啊，昨天我有亲眼目睹那天的大怒神。我跟各位报告一件事情，因为他说我他在整修之后，到现在为止都在两次验收都还没有检验完成嘛。我跟各位讲哦，那个白色的那种沙龙纸啊，那种布条、啊，整个全部都还盖住的。代表什么？还在施工阶段嘛？这画面当中，你看看，哎，对对对对对对，哎，我昨天就是按这台电梯，那我心想说，你这电梯到底好了没？然后按上去就毛毛的，然后里面全部都全新的，哦，所以他现在已经弄成这样。但是我就讲了，如果他验收完的这个外表的那一层就要直接调了来啊，代表说根本就还没搞好嘛。更好笑的是说，哎，搬一张桌子、搬一张椅子要1300块，哎，很敢给，而且你居然还让他核销，不然哪里有这么好赚的啦？哦，所以基本上我觉得这凸显出一个大问题哦。如果连总务处都敢把立法委员，各位你要搞清楚哦，立法院的主体是谁？就是立委，在立法院谁最大？立委最大，没人比他大。哦，敢跟他，如同刚才董哥讲了嘛，匹配狗，敢跟他把他当盘子在这边削，你说需不需要处理？当然需要处理啊。但我最后补充一点啊，你说民众党团为什么的电费会是时代力量3倍？啊，就理由很简单嘛，那他已经把他们当党部在使用了嘛。你没有包括今天早上柯文哲去哪里上班？柯文哲又骑脚踏车，然后又走路的跑去哪里上班？去党团上班嘛。所以对于民众党而言哦，我们讲寄生这个概念哦，它不只是物理性上的。还包括精神层次上的，就是整个党团都已经把民众党党部当作是他们党状的状况下，电费这个3倍，这是没什么大不了的事情。五七报新闻从2018年开始，连续6年，谢谢大家的陪伴，我们已经累计了总计9亿人次的观看数了，非常感谢大家。重磅消息，跟大家拜托一下，我们快要突破100万的订阅，不敢冲一下，请大家老电就老卡。抽更多人来帮我们按赞订阅，100万人的幸运儿会是你吗？请大家一定帮忙来订阅分享，然后我都会看哦，感谢您。